早上好，大家，今天早午餐吃班尼迪克蛋。我们先把做荷兰酱要用到的黄油切一下，再用微波炉加热一下。因为之前每次做荷兰酱的时候，我都觉得黄油太多了，热量太高，所以每次都偷工减料，成品都不是很满意。这次用料就很足，看看能不能做好。我们先把柠檬汁和蛋黄准备好，然后放到热水上面，隔热水边加热边搅拌。现在开启疯狂搅拌模式。记得要时不时摸一下碗底，碗底热了就可以把它转移下来，防止温度太高，蛋黄就直接熟了。打发到很蓬松的状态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刚刚加热好的黄油从微波炉里面拿出来，在搅拌酱汁的同时，一点点的加进去。最后呢，再加点盐调个味。酱汁准备好了之后，我们来煮水波蛋。漏网的作用是把鸡蛋的外层的稀蛋白过滤掉，白醋呢是用来让蛋白快速凝固，这样子煮出来的形状就会比较好看，干干净净的。把鸡蛋都煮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来烫一下菠菜。叶子菜这个品类真的很神奇，一大碗的菜煮熟了之后也就一个拳头的大小，但是一个拳头的量2口就能吃完，生着吃感觉可以嚼到天荒地老。接着呢，再煎几块培根，这次买的是厚切培根，吃起来比薄的更扎实。当然了，煎出来的油也是更加的夸张。我中途其实已经倒掉过一次油了，锅里面还是有很多。煎好出锅了之后，我用剪刀给它们剪了一下，方便一会儿组装。光是培根肯定不够吃，我还煎了几块牛仔骨。调味的部分依旧是只用了盐和黑胡椒，主要是吃肉的味道。煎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来到了装盘环节。拿出上个视频里面做的英式麦芬，然后用叉子横着绕圈插一圈，一圈过后呢，麦芬就轻易的上下分离了。麦芬的上面呢，我们先摆上一层刚刚烫好的菠菜。虽然说我是特意挑了2个漂亮的麦芬，但是作为班尼迪克蛋的最底层，不太看得见的。菠菜的上面呢是一层培根，紧接着就是水波蛋。我对我今天煮的水波蛋还挺满意的，每个看上去都很清爽。然后呢，就是淋上我们刚刚开头最先做好的荷兰酱。今天荷兰酱我也觉得做的还蛮不错的，不像之前做的有点稀，这次的还算浓稠。最后呢，我又撒了点辣椒粉做装饰，也可以用小葱，但是我不喜欢小葱。现在我们继续装盘，先是绿叶子菜，然后是牛仔骨。水果的部分今天准备的是橙子，我本来想着说切大块的话，这个盘子里面没有地方放了，就切小块吧。切成小块了之后呢，感觉切都切了，顺手又把橙子皮给去了。摆好盘了之后，我们再来做喝的。今天是一杯抹茶拿铁加上一杯苹果肉桂红茶。正好上次视频发完之后，有很多朋友问那个糖渍苹果怎么泡，我是就直接用的红茶茶包，然后多加几片苹果片，再来一根肉桂。让这个茶包先泡一会儿，趁这个时间先来调个抹茶液，就是用抹茶兑水冲开，然后可以再加点糖，我忘了，最后再把这个抹茶液倒进牛奶里面就好了。也可以用牛奶去兑这个抹茶粉，但是我不是很建议，因为那样子的话奶泡会有点太多了。做完了抹茶拿铁之后，我就直接把红茶茶包取出来了。如果说喜欢味道浓一点的话，可以把茶包一直泡在里面。现在我们的早午餐就做好了。第一件事情，先来检查一下水波蛋。这个蛋黄状态我真的很喜欢，我真的很爱吃班尼迪克蛋，一口咬下去，各种味道交织在一起，真的很绝。好，那以上就是今天的早午餐分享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